上环节，我是英凯，今天邀请到的是花楼教练，来跟大家打招呼吧。Hello， 大家好，我是北京卫国主教练花楼。因为我们知道这次是恢复到了这个线下比赛嘛，刚来到线下产馆，你觉得自己包括整体的这个队伍会有一点不适应吗？还是说有没有什么新奇的感受呢？也没有不适应吧，就刚开始我来的话还挺兴奋的吧。那其实在今天比赛的过程当中，我们看到好像面对狼队啊，因为也是这个 S 组的老对手嘛，你觉得他们跟常规赛有什么不一样吗？就小花上来之后，可能他们经济结构啊、打法上可能会有一些改动嘛。今天在面对小胖这个点上，好像尤其在后面两局啊，好像是发现这个点的这个有点摁不住他了。你在台下看的时候会比较着急吗？也没有那个吧。还好吧，还好啊，还是放到平常心。其实我们知道，在今天的比赛，好像最后一局差一点点就能够拼到巅峰对决了嘛。整体看来会觉得说，跟这个之前你在这个预设当中想到的会有一点出入吗？结果上肯定还是有瑕疵的嘛。然后就是积累经验嘛，我觉得。包括今天我看到那个外面观众可能有包括关注度比较高的那局那个拉扯战嘛，打了30多分钟的那个 poke 局，我们看到你们在第五局的时候其实也有机会拿到那个阵容，当时好像没有做出那个选择，这个原因是什么？能跟大家分享一下吗？就有我们自己的考虑吧。所以还是觉得选择了熟练度更高的那个马可的那个选择。我们知道因为这次其实在 S 组待了非常长的时间，但是还是要去到败者组啊，慢慢的去开始你们的征程。这次心态上你觉得包括自己和队员们会在这个点上发生改变吗？我觉得不会吧，就是吸收经验嘛，然后找到自己的不足吧。也是相信你的弟子们能够在这个时候充实信心。那我们知道后面的对决的对手是 AG 和苏州开机的胜者啊。对于那场比赛，你自己的看法和期待是什么呢？我觉得两个队伍都很强嘛，然后也会去多关注两个队伍现在的一个情况，然后多研究他们吧。也是希望你们能够做好充足的准备，面对那场比赛。好，感谢花乐教练接受采访，把时间交给评论席。后续还有一场败者组的比赛，我觉得北京微博其实他们整个常规赛给我留下的印象是比较深刻的，我觉得这个赛季也是他们非常有希望的一个赛季，所以我也是非常相信他们可以从败者组杀回来的。对，花楼刚才的一个采访其实更多的还是觉得自身的问题会多一些，就是他们整体自己内部的问题，所以可能后续下一场败者组的比赛就是去研究另外两支队伍的胜者，研究透了之后可能会对他们有很大的帮助。因为现在还不知道对手是谁。对，而且我觉得还是说对于像这个北京微博来讲的话，他们还是说要尽量在前几局这个 BP 还是在规划内的时候去尽量的去赢下比赛吧。因为我觉得后面的对手，尤其是如果我们说如果再去重回再打回来的这个过程中，说真的再往后打，你面对像狼啊一些奇招，你可能散件阵容可能是拼不过的。因为北京微博我看他一直是以主要的是靠体系搭建在这赛季在做，就是我会稳扎稳打，每一盘都会去掏一个我经常练的体系，保证一个熟练度嘛。所以说在熟练度的情况下，在波区的后半段是不是很有优势的，那就要把整体来讲前面要拿分的东西拿掉。你像今天比较可惜的，我认为的话是那盘的一个打大桥的一个阵容，实际上那一盘是一个比较好处理大桥的，但是确实对手是更胜一筹的一个发挥。对，多次 C 位被开到了嘛。对，而马可那一盘也是非常可惜，是靠别人是操作到了，那没有什么太好的一个办法了。前期没有把握住，因为他们的阵容确实比较极端了，就是想要把前中期给打开的。对，但是没有执行好，我觉得还是没有执行好。对，前面上可以打得更快一点，他那个关于凯上也是能执行的不错的。对，我觉得这些体系上的东西丢分可能会是今天北京微博他们输掉了之后主要去复盘的一个东西，因为散件这个东西毕竟不是他们这赛季着重去考虑的一个东西。拿散件就是要拼选手的临场的反应这些东西，这个就还是要看他们平时多练了。对，而且其实我觉得对于北京微博来说，他们的优势不仅说在于有一个复活甲，同时也会比之后跟他们交手的那支队伍多一些的准备时间。没错，所以他们可以尽快的利用这些时间去调整。而对于重庆狼队来说，他们25号那场胜者组的决赛赢了就可以直接进入总决赛了，所以我觉得他们此时此刻的心情已经是非常非常的激动吧。那前方的采访已经准备就绪，让我们把时间交给英凯。好的，欢迎来到赛后采访环节，我是英凯，今天邀请到的是妖刀，来跟大家打招呼吧。Hello， 大家好，我是重庆狼队的妖刀。
好的，再次恭喜到重庆狼队，恭喜到妖刀闯进到了胜者组的决赛啊！哎，再次拿到这个名额，拿到这样的一个机会啊，你现在是有什么样的感受呢？首先是非常的激动啊、哦，其次、哦、再次来到赛场，这种感觉就是很让人热血沸腾。嗯，线下赛给了你热血沸腾的感觉。我知道，其实狼队一直有个习惯，就是来了以后会先休息一会儿啊，睡一觉。现在保持了这个赛季保持这个习惯了吗？必须保持啊！今天就除了 Fly 啊、我们其他四个人都在睡。哦、为什么？是 Fly 精力比较充沛，还是？对，因为 Fly 的话比较年轻，精力非常的充沛。哦，现在在队里已经变成小牛了，是吗？那我们想了解到的是，因为你啊，作为这个上届的常规赛 MVP 啊，今天对阵到的是本赛季的常规赛 MVP， 你本人在这场对决之前会有更多的期待吗？感觉很紧张吧，因为毕竟他是本赛季的，而我只是上赛季的。就打的话发现他的操作还有那些都是可圈可点的、确实猛。哦，还是给到了非常多的认可。那你觉得你们队伍今天的表现，你在你心目中谁是最好的呢？在我心目中，我觉得肯定是教练是最好的。教练是最好的啊、为什么？能不能跟大家聊聊教练在这个赛季的变化？因为我看到好像外界对他的评价越来越高了。首先教练的话是改变了自己的一贯打法，他的那个头脑越来越聪明了、头脑越来越聪明，就BP思路这一方面就是很容易把对面教练就拿捏了。哦，所以你们这个赛季在听他 BP 的时候的那种沟通状态是不是也不一样了？是的，是的，就是他给到了我们很大的信心。嗯，你说到这个教练的 BP 啊，我想到了你们有一局阵容拿得特别好，就是那个多破格阵容啊，打那个下路连体组合嘛。那一局虽然拉扯战时间很长，但是我发现你们好像打得很有耐心。能不能跟大家说说你们当时的心理优势、心理的想法呢？当时的话就是说等他们出来，因为我们有三路高地优势嘛，就等超级兵带我们坦、但很可惜到最后超级兵还是没有带坦啊。养兵战术最后还是要自己努力一下，是吧？其实我们也知道在比赛的过程当中看到了你守约逐渐变得稳定了，今天有个塔枪术关键收鲁班啊、那一波操作做完了之后你感受有什么变化吗？当时操作出来是很紧张的，很害怕自己会失误。哦，是这样的吗？不是说国服守约吗？守约的话就好久都没有玩过了。哦，所以这次也是这个怀揣着紧张的心情。好，那我们知道你们后面的这个比赛要面对的这个胜者组决赛的对手是你们的老朋友，熟悉的武汉 SR Pro， 也是你熟悉的小一真、小 SK， 是吧？这次有什么话要跟他们讲吗？我只能说这次很难打。哦，为什么不放狠话了？为什么不敢放狠话了？享受比赛就行了。好，这次给到这个老朋友们的祝福，享受比赛，共同享受后面的胜者组决赛。好，那再次恭喜到妖刀闯入后面的比赛，好好休息，下场比赛见，拜拜。我们把时间交给评论席。SK 的这个反伤刺甲，你会发现妖刀已经不敢说这个名字了。这个反甲太可怕了。对，这个反甲要避一避，避其锋芒。对，我觉得妖刀采访其实锻炼的多了之后，真的说话一套一套。就比如说，他说很久没有用过了，那他上场那个金蝉火舞是什么情况？是，所以其实对于重庆狼队来说，真的又要碰到自己非常熟悉的武汉 Star Pro 了，两边都是这样的吧？对，就我觉得就是两边的一个打法，包括风格是，就是有相像也不同的，实际上打野都是会占队内非常大一个地位，但是实际上有一个不同的，实际上可能狼队更偏向于的是 counter， 包括是围绕着这个小胖去组建一个上半区的体系，让小胖玩得更舒服，更能打一个入侵。而对于武汉 ESA Pro 来讲的话，虽然也是打野的地位很高，会帮他刷，但是实际上整个 SK 的一个 BP 是稳扎稳打，他实际上跟微博有点像的。你看 SK 他基本上也是一套一套的给你出的。嗯，对，他们会有成套的体系，且 ESA Pro 这边更多的会选择就中辅的选择会是不单单是保，还会去骚扰对面的打野，所以这也会让花海更舒服。是的，所以这场胜者组决赛也是期待值拉满了嘛。对，而北京微博今天的失利也只是暂时的嘛，要等到说之后他们再去到败者组的时候的表现了。是，这个点上也蛮关键的，因为今天来讲的话，你可以看到上我对话都蛮熟悉的吧，我觉得今天的比赛并没有完全达到他的一个预期，包括选手的一个表现，所以说感觉后面还要去做一个调整，也是希望通过慢慢的一个，因为线下赛嘛，线下赛是大家很久没有打线下赛了，他需要场，如果说真的是打场数的话，他们能打过下一关的话，实际上这个多一场的一个线下赛的经历对于他们更加适应赛场是非常好的一个优势。对，这个优势也很明显，毕竟多打一场他可以有很多的心理建设。对对对，而且还可以去了解一下下一场的对手。是的，来看一下今日赛果，重庆狼队4-2战胜了北京微博。
今天可能最可惜的就是大家很期待的那个巅峰对决，感觉差一点就看到了。对，没有看到巅峰对决，蛮可惜的。不过反正还有那么多天嘛，对吧？咱们季后赛也是11天连续作战。是，其实狼星的巅峰对决也是蛮期待的。是的，那明天呢是广州 TTG 对阵上海 ADG， 他们的胜者将会去跟佛山 DR 及 GK 交手。对，而北京微博的话也将在之后交手到苏州 KSG 和成都 A 级创会的胜者。是的，就是 S 组剧本跟 A 组剧本是完全不一样的。S 组剧本就是你会发现基本上排名高的就是战胜排名低的，而对于A 组的剧本不一样了，两个队伍全部是以下克上。对的，所以来看一下目前2022年王者荣耀世界冠军杯的赛季积分啊，今天也是依然没有淘汰的一天，所以说大家的一个世冠积分没有做太多的定格。对，因为毕竟今天是胜者组嘛，也没有纪录片的警告，但是明天就是败者组的比赛了。是的，广州 TTG 对阵上海 EDGM， 哎，到底是TTG 这里延续 S 组的啊，是正常的这个强打弱，还是说 EDG 是延续了 A 组的以下可上，就看这一盘了。他如果真的是冲上去了，那真的是一层一层的爬。而且还有一点，明天的胜者明天败者就是无缘我们的挑杯的，挑杯是前六名。是的，对的，所以明天那一关是非常重要的。对于广州 TTG 来说，他明天那一关只要过了，他就能去打挑杯。是的，没错。而对于上海 EDGM 来说，同样也是如此。是的，是，所以就像哼酱刚刚说到的那样，其实我们今天包括前三天的比赛，都相当于是在 S 组或者在 A 组内部他们进行的一个季后赛的交手。但是到了明天就真的不是这样了，是一个分水岭了。对，一方面呢是挑杯六强的一个分水岭，另外一方面呢也是你真正的要去交手一个没有。近期没有打过的队伍，对 SA 组的一个真正碰撞，就相当于是很像是一个卡位赛，但是它又比卡位赛很要重量，更残酷，更残酷。对对对，因为卡位赛你只是换位，但是季后赛你输了你就止步于此，而且明天这场比赛又决定了挑杯的名额，如此关键，是的，就这一场就决定了挑杯的名额，所以我觉得真的是在这个分水岭情况下，每个队伍的压力应该都会很大。对。所以两位嘉宾明天更看好哪边呢？铺垫了这么久，去 TTG 探访过，感觉更看好 TTG。我相信他们自信心能够找回来。哎，我也站在 TTG， 因为我要召唤吴老师，吴老师才是最强的。但我觉得EDGM 第一场打 XYG 之后，可能真的有很多人会看好 EDGM。就不要看好，召唤吴老师，看好的请你看好 TTG。对，而且上次采访到蜜蜂花的时候，大家说，哎呀，蜜蜂花那个赛后采访止不住的笑容，明天他就要遇到张凯了。哎，他们我觉得教练间的一个到时候给到他们的一个画面应该也蛮有意思的。是的，是，所以明天的期待值也是拉满了。最后感谢一下我们的赞助商，未来电竞旗舰成就王者表现，感谢官方比赛样机 iQOO10 悦享操控，开启电竞新体验。感谢喜护界的王者品牌青阳对本次比赛的大力支持，青阳为美味峡谷勇士增添劲爽 buff， 劲爽领头无畏向前。 B 站王者荣耀栏目国服垂直夜一谋与青青的爱恨相杀，胜方全军出击面板亲笔题词，败方拍摄麻辣整活广告，尽在 B 站上期大众官号，更有签名奖品等你来拿。喝东鹏特饮，加个能量 buff， carry 全场无人能挡，累了困了喝东鹏特饮，装备刷新战无不胜，神装卡王 carry 全场，扫描二维码申请交通银行 KPL 主题信用卡，必备神装随心买。下面这免费福利我不允许你错过，上拼多多搜索荣耀福利，800万份游戏福利免费抽，英雄皮肤游戏道具应有尽有，福利直接送至王者荣耀邮箱，快下载拼多多搜索荣耀福利吧。感谢官方鞋服合作伴 Puma 倾力支持，出装标配超神开，生来为赢实战秀不停，好礼就位，前往好礼想加微信公众号或微信搜一搜，点击菜单栏旅享荣耀加入会员，即可畅享全球30个酒店品牌超8000家酒店缤纷礼遇，更有机会赢取荣耀水晶好礼，加十多级户锦鲤非凡，激发高昂表现。上 TT 云一键匹配告别单排，轻松上分，赶紧下载 TT 云，给力队友随时有王者之路不用愁。微信搜一搜网卡注册，免费领取赛事官方团战卡，更多福利等你来领。感谢行业合作伙伴高通骁龙对赛事的大力支持，选骁龙痛快赢。看直播发弹幕，为喜爱的人加油助威，各商可以登录腾讯视频、腾讯拥抱、哔哩哔哩斗鱼直播。虎牙直播快手观看全部比赛，打开电视视频看清团战的每一个细节，欢迎登录 Double 电影极光 TV 观看 KPL 夏季赛全程直播。本次 KPL 二级联赛由 VSPN 独家制作，那我们明天再见啦，拜拜，拜拜，拜拜。
it all, sitting safe behind our castle walls. Fast forward to the siren in.